民进党立委吴秉睿在议场内双手高高举起尖叫机，狂按他的身体，发出声响，响彻立法院议场，目的就是要打断国民党立委陈玉珍的谈话。五二八表决大战结束后，让朝野立委上台发言，只要陈玉珍一开口，吴秉睿就压尖叫机，这样使用反制小物的片段被人上传网路，掀起话题。立法院长韩国瑜在当下都试图要憋笑，但脸上表情管理不到位，尖叫机越叫，韩国瑜慢慢嘴角失手笑了出来，不止现场笑成一团，网友也笑翻。传出有民众寄两大箱共50只尖叫鸡到党团，就看下次表决战还有没有机会让尖叫鸡再登场。中天新闻台北报道。